好，今天呢举几个例子呢，跟大家讨论一下关于咳嗽。那咳嗽呢，我相信每个人都有过这个咳嗽的经验啊，所以咳嗽呢其实是一个很常见的症状。那尤其是在这个呼吸道感染的流行期间呢，不管是以前的 SARS 也好，最近的 COVID-19 新冠病毒的流行期也好，你如果在大庭广众之下咳嗽的话呢，旁边的人马上就会对你行注目礼，生怕你这个咳嗽呢可能散播出一些危险的一些病毒，让别人呢被感染到。那我今天呢就借着几个例子呢来跟大家讨论一下关于咳嗽的一个诊断以及治疗。那第一个例子呢是一个大概30岁左右的年轻女性，她在感冒之后呢，大概过2-3个礼拜呢，咳嗽的非常的厉害。那断断续续呢看了几间的诊所，都一直没有改善。那后来朋友介绍来我的门诊呢，找我看。那我大概先询问他的一个病史，然后再跟他做一个详细的检查。那他在很多的诊所的诊断呢，都是感冒引起有急性鼻窦炎，然后鼻涕倒流引起咳嗽。那我跟他检查，的确，他的鼻腔里面有浓稠的鼻涕。也有鼻塞，然后也有鼻涕倒流那嘴巴张开可以看到有一些浓黄的鼻涕呢，从鼻咽部往下流到喉咙。所以它是一个鼻窦炎有鼻涕倒流引起的咳嗽。这个是没有错。但是问题就在治疗那很多的人想到有鼻涕倒流的时候呢，都会用所谓的抗组织胺这个药物呢来减少鼻涕的分泌。所以大家就想说，减少鼻涕的分泌，那就没有鼻涕倒流，那就不会咳嗽。所以我看他前面几个处方的药物呢，除了止咳药、抗生素之外呢，几乎都有抗组织胺。那我把他的药物呢做一个调整，主要呢就是把抗组织胺拿掉。那我再跟他调整了一个适合的一个抗生素，就是误处方抗组织胺。那很快的。过了30天之后，他的咳嗽呢就大幅的改善。那这是一个咳嗽很常见的原因，就是鼻涕倒流引起的咳嗽。所以鼻涕倒流呢，它的原因呢，有可能是因为鼻子过敏。一般的感冒鼻涕很多的时候会往后倒流，那也有可能是急性鼻窦炎。尤其是当鼻涕比较浓稠的时候，它比较不容易从前流出来，它比较会往后倒流。它的原因就是我们的鼻腔其实是前面比较高一点，然后后面鼻咽部呢会比较低一点点，所以比较浓稠的鼻涕呢，一般呢是容易往后倒流。那它的治疗的关键点在哪里呢？就是急性鼻窦炎的时候，慢性鼻窦炎也是一样。当鼻涕变得浓稠的时候，千万不要再使用抗组织胺来减少鼻涕的分泌，这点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大家都会认为说有鼻涕就要用药物让鼻涕减少。但是事实上我们的人体呢，在在急性鼻窦炎的时候呢，反而会希望比较大量的鼻水把这些病毒细菌呢，一些浓稠呢把它冲掉。所以你用抗组织胺呢，它鼻涕变得更粘稠，鼻涕量更少更粘稠，反而会让咳嗽变得比较厉害。那这是第一个很常见的原因，就是鼻涕倒流引起的咳嗽。那第二个例子呢，是一个50多岁的中年男性，他因为咳嗽来找我的时候呢，已经咳了大概有1-2个月的时间，那也看了一些诊所、一些医师呢都没有改善。那他来的时候呢，我在询问他的病史，跟他做一个比较详细的检查，发现呢，其实他主要是胃食道逆流引起的，所以他的症状呢，就是在白天的时候呢比较容易咳嗽，晚上睡觉以后呢反而就很少。睡着以后就很少咳嗽。那他的痰呢其实并不多有一些白白黏黏的。那他也是有感觉，有一些鼻涕倒流的感觉。那我跟他做内视镜的检查呢，发现其实他并没有鼻窦炎，也没有鼻子过敏，鼻腔里面都没有分泌物，但是在鼻咽部呢可以看到有一些红肿。那在喉咙里面呢，其实也没有说很明显的一些浓痰。那我给他诊断呢是胃食道逆流引起的。所以这个患者呢，我就是跟他解释胃食道逆流要注意哪些的生活习惯的改善，再处方适当的药物，
其实也很快，他大概1个礼拜以后再回诊的时候呢，他的咳嗽呢已经大幅的改善。那这个是第二个，也是很常见引起咳嗽的原因，就是胃食道逆流。那第三个例子呢，是一个大概70多岁的一个女性，她大概在2个多月之前呢，曾经一次比较严重的感冒，有发烧、喉咙痛，那鼻塞、流鼻水，这个都有那很快的发烧跟鼻子的症状呢都改善了，大概差不多1个礼拜左右就开始出现很严重的咳嗽。那她的咳嗽呢，白天比较少，那在半夜呢会比较厉害。那很多的医生呢就给她诊断呢是一个气喘，所以开一些气喘的药物给她治疗，效果呢都不太明显。所以她来看我的时候呢，大概已经咳了1-2个月的时间。那我跟她听肺部呢，的确是听到有气喘的那个喘鸣的声音，但是呢，这个跟我们传统上过敏引起的气喘呢是不太一样的。那为什么呢？因为她以前从来没有气喘的病史，到这个70几岁在感冒之后才突然间发作，听起来是很像气喘的一个状况，但是呢，她以前从来没有那在我们一般讲气喘的患者跟过敏性鼻炎患者呢，大部分在小孩子的时候呢就会发作，那很少呢到年纪很大的时候才发作，所以呢，我那时候给他诊断是一个非典型的气喘，非典型的气喘。那他也去医院照过胸部 X 光片，胸部 X 光片也没有肺炎的情况，所以呢，听起来的确是一个气喘的患者。那所谓的非典型的气喘呢，很可能就是 P.E. 菌或者是霉浆菌引起的一个感染。那它的治疗呢，用传统的类固醇的不管是传统气喘的治疗，不管是类固醇或者是支气管扩张剂呢，效果都没有那么理想。那根据我的一个判断呢，它很可能是这个霉浆菌或 P.E. 菌引起的非典型的气喘，所以我给他处方呢抗生素来治疗。那结果很快的，在用适当的抗生素以及支气管扩张剂治疗之后呢，他的咳嗽的症状呢，很快的，大概在1-2个礼拜以后呢，就很明显的改善。那后来这个患者呢，我大概持续建议他用药，大概用了大概2-3个月的时间，等于把它彻底治疗好。那这以后呢，就比较不会再发作。这是第3个常见的一个气喘的原因，就是气喘。那同时也要注意非典型的气喘。那第4个例子呢，也是一个70多岁的一个女性，那她的咳嗽呢，也是在半夜，白天比较少，也是在半夜咳嗽。那她到医院去检查呢，医院的医师呢也认为她很可能是气喘，因为我们大概在半夜发作的咳嗽呢，气喘或者是支气管炎的机会呢是非常的大。她来看诊的时候呢，也已经治疗了2个多月，都没有改善。那尤其她原来看的医院的医师呢，又是专门治疗气喘的很有名的那个专科医师，所以我在想，那她这个气喘可能性呢，大概不会很大因为如果是气喘的话，她应该治疗效果应该会很好。那我在问她的一个情形因为她来看诊的时候，我注意到她的嘴巴都是张开来的，所以呢，我接着问她一个问题：你早上起床的时候呢，嘴巴会不会很干？她说会，有时候半夜呢会干到醒过来。那我接着第2个问她的问题呢，你半夜呢会不会起来尿尿？她说也会一个晚上会起来1-2次。接下来呢，我问她第3个问题：你晚上睡觉会不会打呼？她说会。你怎么知道那这个3个答案给我的一个是什么呢？就是她晚上睡觉呢，很习惯张嘴呼吸。那张嘴呼吸的时候呢，喉咙会非常的干燥所以我常常讲一句话叫做干痒咳。喉咙干燥，喉咙就容易瘙痒，喉咙瘙痒呢就容易咳嗽。所以呢，我给他建议呢，第1个，晚上睡觉的时候呢，用舒眠胶布把嘴巴贴起来这个舒眠胶布我们是针对睡觉打呼的人设计的一个专用的胶布就是睡觉的时候把嘴巴贴起来。那第2个呢，平常要常常喝水，保持呢喉咙湿润。所以喉咙干燥引起的咳嗽呢，半夜是一个可能。那另外在白天呢，很多人会有一个感觉经常是长期在讲话的时候，你一直在讲话的时候呢，喉咙会痒痒的想咳嗽那这个时候呢，很可能就是因为你的喉咙太干燥
所以这个是现在呢也蛮常见的一个大家所忽略到的一个咳嗽的原因，就是喉咙干燥、瘙痒的咳嗽。那这个时候你可能也没有鼻窦炎，也没有鼻涕倒流，也没有胃食道逆流，你也没有气喘，这个时候呢，大家要注意到，现在文明人很常见的问题就是平常水喝得不够，嘴巴又常常张开来，那这引起的喉咙干燥、瘙痒的咳嗽。所以这4个呢，今天举的这4个例子呢，其实是蛮常见的一个咳嗽的原因，但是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所以呢一直在用止咳药，一直在用止咳药，然后觉得怎么吃药都吃不好，所以咳嗽最重要的是要抓到它的原因，抓到它的原因之后呢，你对这个原因去治疗，所以这个时候你甚至不需要吃止咳药，你的咳嗽呢就会好。好，今天讲到这边。